好的，主播各位观众，2017年已经来到年底，明年有很多事情值得期待，而到底明年会发生什么事呢？一份来自1996年的预言是来自非常著名的保加利亚盲眼灵媒万加，他曾经在1996年逝世之前做出一连串的预言，过去成功预言美国会出现911恐怖攻击以及南亚海啸，而根据他留下的预言，2018会出现两件大事，其中一件大事就是中国会成为强国。虽然这样的消息现在看起来好像稀松平常，因为中国的能见度在这几年确实越来越高。2017年，中国领导人习近平还入选了《时代》杂志的年度人物十大排行榜当中。而根据万家的预言，中国在2018年将会取代美国成为超级大国。另外一件事情则是人类会在金星发现全新能源。而这样的消息目前进度怎么样呢？虽然目前没有探索金星的计划，但是美国太空总署 NASA 在2017年6月的时候宣布，明年要发射最新的帕克太阳探测器，要史无前例的飞进太阳的大气层，而在探测的过程当中也将绕行金星七次，用金星的引力来减缓速度，预计在2024年的12月会进入太阳轨道。保加利亚的这位灵媒万加，他在1996年的时候以85岁高龄逝世，一生充满传奇。而他所留下的这些预言还是受到世人关注。以上是掌握到的情形。